量出清这次功能还蛮多的，示给大家看。它可以延长，它就是两段式延长，它延长就可以当板看。然后说的它只有两段而已，它真的质感还不错。然后它这个可以，就是可以摆头。然后最主要是这边，它平常呢可以当棘轮用，正板着。然后如果有的时候需要吊的时候啊，棘轮扳手就怕吊太大，里面齿轮会崩灭。它这边有一个设计啊，就是你把它切下去，它前面就固定了，它不会去伤到它的棘轮，所以延长啊，它就可以当板看用。如果要棘轮的时候，就是把它切回去，它这边就可以棘轮，然后固定就是按下去，然后它就可以当板看。我觉得这些功能现在还蛮多的。然后摆头，它这个数量有限啊，就是外交竞品，工厂出清参考。